7月2日，张兰携孙子孙女日本度假，王小飞和马小梅一同前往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画面中，小月儿与小林儿依偎在张兰身旁享用早餐，幸福满意。张兰感慨，每次相聚都是难得的珍贵，特别是看到孩子们的成长点滴，如小月儿的长发飘飘，少女初长成，模样愈发酷似大 S。 小林儿虽羞涩，却未见奶奶特意打理发型，尽显乖巧。张兰晒出的牵手照传递出浓浓的祖孙情深，她的橙色外套更添几分活力。她细心观察，注意到小月儿的裤子略显不合身，透露出对孙辈无微不至的关怀，也间接提醒大 S 应多关注孩子的日常所需。此外，张兰还分享了孩子们与保姆小杨阿姨的温馨互动，小林儿对阿姨的依赖也映射出家庭内外爱的传递。张兰谈及儿子汪小菲，他满是骄傲，却也带着一丝吐槽，笑言汪小菲的气场不如自己。最后，也祝张兰一家永远幸福吧。